因为请假吃饭的事儿，陈平生气的把我轰了出来。小伟却又让我回去和他说清楚。我摸不着头脑的时候，陈平竟然又对我柔弱了下来，要我别离开他。哎，这好嘞，公司给我过来，办公室来，真的假的？看，我看看。那我也看看。喂，小伟，咋了呀？吃晚饭了吗？打电话过来就为了问这个。嗯。 你公司融资我已经帮你拉到了，股份给你一半，1/5。啊？怎么样？够仗义吧？这么大事，我当面和你聊，你在哪儿啊？和你说了，我这信号不好，拜拜。呀，今天怎么没车没回来呢？终于弄好跟我气儿了，压力就没了呗。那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打个算呢，还真有。你先出去，帮我把死人叫来。啊？啊？什么啊？去啊！去不？ 晚上给你加餐，晚上给你加餐。前面找你，哟，终于想通了，今天发的工资也是公司老底儿了吧？哎，你说你折腾这么半天干嘛？改变什么了吗？你有必要每次得意的时候都得先踩我两脚吗？当然了，这证明我是对的，而你就像我说的一样，是个 loser。 哎，你在那个新来的姑娘好像挺不错的，你跟她在一起也不差呀。主要是你会追她。闭嘴啊！你配提她吗？好，我不提，你看你急的。别到时候竹篮打水一场空。我也快了，我上班之后第一个晚点。干嘛呢？你们不是要叫到喊你去办公室吗？哦，碰到了这个有点合作上的事，走吧，陈总，去办公室。啊，不用，在这儿自己一样的，你别开了。哦，你别开了。